嘿，大家好，我是 KP。那今天又来到小水沟了，有一阵子没有钓鱼了，因为不是粉了，因为前一阵风很大，所以有大概1个礼拜没有来了。今天比较特别，是有网友来看点，顺便留了一包栗子给我。所以我今天如果钓不到的话，可以换个栗子，换个口味看看。不过今天的水色很不漂亮，水有点浅，然后上面很多垃圾跟油垢，还有看到一只死鱼。依照之前的经验，这样子的状态都不是太好，反正还是要钓看才知道了。准备开钓。这一只可以上顶头，而且它的身体拱起来，它是被钉钉刺到，是不是？你看，对啊，它被钉钉刺到才长这样啊。它好像也没特别大了。7指而已啦。对。
可是它是神经怪怪的，它都这样 Q 起来。有可能。除非家里有断，真的就是断水。家里如果没有，真的要自己买的话，自己打。不用。不用，字都写了，看起来差不多，字都写。有人想要他自己播报，真是这个播不了。线很粗吗？大的。要碰到鲤鱼哦，可能盯不太住。大只有，小只还可以。哎呀，这个也要上个电视。哎，看一下这只垃圾鱼，有机会破纪录的。哎呦，我最讨厌垃圾鱼。看一下我的脚脚，1只半。这边记录是2只，2只我的脚大小，自己爬下去。这也是大鲤鱼，哎呦，来喽！这最好让一下1.0，又成中大鲤鱼了，这个有机会破纪录哦。这我让不动哎。对啊，大鲤鱼就是这样子啊。我操！不要跑这条要让哦，我帮你调镜头，这只有机会破我们小水沟的纪录哦。有，没关系，你要再溜一阵子。你头灯带着吗？头灯带着。那你头灯开一下，不然拍不到你。就知道为什么我一直要来小水沟玩的。居然这种东西。超靠背的。哎，看我们这样走回来就知道，脱钩了，不是断线，是脱钩，可惜。扒到的。你有看到吗？扒到的，不是在嘴巴。拿到这热水其实有一阵爆发力，那应该这个感受力更多。
好，下课。今天的状况有点难以解释，反正就比较可惜，右侧那只有可能破纪录的鲤鱼跑掉了。好，就这样。